生动的画面转换与主播报道，可能全都是 AI 产制出来的虚拟动画而成，还有趣味的影片，可能也是透过 AI 生成的。这些影片资讯被应用在各个领域上，包括产官学研界，都透过科技辅助融入日常，影响力不容小觑。主持人完全是一个没有人在录制，它完全是一个虚拟的方式生出来的。然后包括后面的图表制作，然后是透过 AI 帮自动排版、自动生成出来的。那天气的预报当然不是用 AI 生，当然是根据 Open 资料去抓取最新的 Open 资料，然后进来。所以这样子的影片现在其实已经可以全自动的去进行下去，就不再需要有一个人力去每天去更新这样子的影片。那虚拟角色的部分应用也非常多，就是同样的这样子的东西，大家可以选择说它的这个虚拟角色，它需要是卡通风的，需要是一个比较现实风，像照片风格或者在中间的风格。那一样，只要做设定就可以产生不同的风格出来。然后其他应用也很多，像是更多的 AI 在自动化影片都可以做的事情，像左边这个例子，这个是透过像 OpenAI 开源的 Whisper， 然后可以让一个演讲自动的将文字，然后加到影片上面去，然后大家可能也看过类似的服务，然后把那个影片上面加上那个字幕，自动做这件事情，因为我们字幕编辑其实也蛮花时间。那比如说我在这个之前跟工行系我们合作一个，我们想要去了解这个民众对核废料的看法。那我们想要知道民众是这个对核能的意见是怎么样，然后对于核废料呢要选址在什么，就是核废料放在什么地方有什么看法。所以我们就是跟工行系还有这个台电做了一个合作的研究。那我们就去这个 PTT 啊，这个 Facebook 啊，上面搜了很多民众对于这些核废料的这个讨论的文章。那我们就要去发展一个模型去评估说，那这个民众对核废料或者是对核能发电是支持或反对就是一个很简单的问题那它的缺点也很明显就是当这个台电，它现在的这个兴趣已经改变它已经不在乎这个永核反核了，它现在在意的是民众对风力发电选址的看法。那要怎么做？那我们要重来了我们要再收集一堆跟风力发电有关的文章，然后呢，再找一些工读生去标资料，然后再训练一个判断这个民众支不支持风电的这个模型。那如果未来又有一个新的一种这个议题出现，那又要再做一个专门的模型那所以这样经常会有这个计划赶不上变化的情况。对，那所以说，大型语言模型最大的优势，我觉得就是呢，它可以在不需要训练资料，那它可以去做任何它根本没有看过的任务比如说你现在问它这个核电的问题，它就可以帮你做分类；你问它风电的问题，它也可以帮你做分类。那你甚至叫它解释理由解释原因你甚至想一个新的问题去问它，它都可以帮你立刻产生一个回应我们即将数位部即将成立一个 AI 评测中心以及监管AI 评测主要是数位部的业务，那即将应该在下礼拜就会有释出相关的讯息，就是说我们会有把 AI 的产品的服务相关服务进行验测，来进行看说它是不是政治正确，比如说它会不会讲简体字，会不会讲一些不是台湾的用语，会不会讲一些违背我们风序良俗就是政治不正确的话，那未来各种会出现很多 AI 的服务 ，AI 的产品，那都会来到 AI 验测中心来进行验测。那这是我们即将推出的一个服务之一。那这个服务主要在对应的就扣合的第一个就是安全，我们注重 AI 的安全性，所以公部门其实用 AI 这件事情首重的是安全。中嘉宽屏携手台大新研所举办的论坛持续整天，除了探讨 AI 生成的产官学研界应用，也延伸到对社会的影响、如何治理，包括技术与法律问题、社会结构的改变、人类行为与价值观的影响。要创造一个科技与人们并行的未来，还需要大众一起来思考与面对。记者翁俊台北报道。